网子有收起来了 ，OK， 但没事的，不知道是谁收的。好，锦鲤，那鲤鱼啊真的不少，七星标钓组看看。好，今天继续测试，看看能不能钓起那条锦鲤。OK， 那网子太小了。巨大鲤鱼，不过没什么力气，很肥，很肥，没什么力气。钓鱼好吃，老司机哟。
面包虫。种着。我的钓竿断掉了，断了啦！叫你不要引拔这样。也乱炸了，哇！结果，中了。中乌溜发带。哦。哎呦。啊干这么大错了。就追在后面，喜欢凑热闹的。
光顾溜了。这人慢慢雕了，靠呀！物流很有力气的。
拉乌溜拉背的。拉着一点都慌，不爽了。
来吧，哇，大条啊！是嘴边而已的。都知道这里有巨物，乌溜的眼睛 ，sorry 啦，很漂亮。它整条这一条大概30公分而已啦，所以不用酸我了。OK， 好，回家，回家，回家啦。拜拜，下次不要再被钓到了，不要被吃掉了，喂了把你吃掉，好吧，好吧 ，OK， 可以吗？拜拜，拜拜了。
鲤鱼，很猛，那一条大概三斤而已。来，不见，嘿咻，哦，下次不要再被钓到了，知道吗？来来，我看一下吧，别那么励志，好不好？很健康。我快抱不动你。好好守护这条鲫鱼吧，是啊。好了，拜拜。哎，今天虽然断竿，但是钓了不少不错的鱼啊。OK， 还蛮开心的。好啊，这边的调查虽然没有钓到锦鲤，这边的调查就暂时告一段落了。好了，下回再见了，拜拜。